一，耶和华对摩西说：“你和亚伦、拿达、亚比户，并以色列长老中的70人都要上到我这里来，远远的下拜。二，唯独你可以亲近耶和华，他们却不可亲近，百姓也不可和你一同上来。”三，摩西下山，将耶和华的命令典章都述说于百姓听，众百姓齐声说：“耶和华所吩咐的，我们都必遵行。”四，摩西将耶和华的命令都写上，清早起来，在山下筑一座坛。按以色列12支派立12根柱子。五，又打发以色列人中的少年人去献燔祭，又向耶和华献牛为平安祭。六，摩西将血一半盛在盆中，一半在坛上。七，又将约书念给百姓听，他们说：“耶和华所吩咐的，我们都必遵行。”八，摩西将血在百姓身上，说：“你看，这是立约的血，是耶和华按这一切话与你们立约的凭据。”九，摩西、亚伦、拿达、亚比户，并以色列长老中的70人都上了山。四，他们看见以色列的神，他脚下仿佛有平铺的蓝宝石，如同天色明净。11，他的手不加害在以色列的尊者身上，他们观看神，他们又吃又喝。12，耶和华对摩西说：“你上山到我这里来，住在这里，我要将石板并我所写的律法和诫命赐给你，使你可以教训百姓。”13，摩西和他的帮手约书亚起来，上了神的山。14，摩西对长老说：“你们在这里等着，等到我们再回来，有亚伦、户珥与你们同在，凡有争讼的，都可以就近他们去。”15，摩西上山，有云彩把山遮盖。16，耶和华的荣耀停于西乃山，云彩遮盖山6天，第7天他从云中召摩西。17，耶和华的荣耀在山顶上，在以色列人眼前，形状如烈火。18，摩西进入云中上山，在山上40昼夜。